周庄古镇在哪里？周庄是一座江南小镇，有中国第一水乡之誉，是国家首批五 A 级景区。周庄始建于1086年，北宋元佑元年，因艺人周迪公先生捐地修全福寺而得名。春秋时为吴王少子尧的封地，名为贞丰里。周庄位于苏州昆山，是江南六大古镇之一，于2003年被评为中国历史文化名镇。周庄历史悠久，是典型的江南水乡风貌，有独特的人文景观，是中国水乡文化和吴地方文化的瑰宝。